嗨，晚上好呀。今天老妈来分享一道炸茄子。首先把一个洗净的茄子把头去掉，切成这样的薄片，放在一边备用。在碗里打入三颗鸡蛋，加入盐、花椒粉、十三香调味，用筷子把它们搅散，搅拌均匀。搅好的蛋液里面加入100克面粉，用筷子继续搅拌，把它搅拌均匀。如果面糊太稠的话，可以适当的加一点清水，搅成这样的程度就可以了。把老妈提前切好的茄子片裹上鸡蛋液，下锅炸。这个油温60热，可以下锅。中间要不停的把它翻下面，防止一面炸糊，让它受热均匀。多翻几次，两面均匀，口感更好。炸成这样两面金黄的程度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出锅之后，喜欢吃辣椒粉或者花椒粉的，也可以在上面加上一些自己喜欢的调料，把它拌匀。今天老妈做的炸茄子片就完成了，香酥可口，美味简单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喜欢的话就给我老妈点个赞吧。